哎，知道了。奇了怪了，吓我一跳！哎，小心一点，怕什么？才2个月的小鱼苗。 这小妞不错吧？嗯，是不错啊。嘿，你是给海管局跑腿了吧？你们知道吗？每一头鲸鱼都是一个独立的生态系统，捕杀它们对海洋造成多大的破坏，你们不心疼吗？哦，后果多严重，你们知道吗？哎呦喂，他这几句话倒是感动了我。嗯，不过我这，嘿嘿嘿。 下边，哎呦，也有点感觉了，啊！哎，等一下，你们杀死这两头鲸鱼，会让海里几百万鱼群活活饿死，难道你们俩一点都不后悔吗？两头鲸鱼，我一个月就得杀2头，哼，我们还抓海豚呢。嗯哼，哦，范莎莎。 本以为抓个小泥鳅，没想到偷了2只大王八。喂，家大王八。哎，这小丫头跟谁说话呢？啊，跟谁说话呢？你想干嘛？我不想干嘛。把你打成猪头，再把你们老大打成猪头，再把你们两个猪头塞到那边垃圾桶里。嘿，说什么呢他？ 他说要把我的头。喂，贾，完事儿了吗？拍个视频给我呗，我也想看看他们都变成什么样的猪头了。海管局专员。喂，贾。喂，别闹，赶紧带人过来，待会儿我要跟猎鲸船的案子呢。 到底什么情况？死了一个饲养员，攻击他的是这批实验鲨鱼，才培育2个月，怎么可能长这么快？为了增加鲨鱼的生存能力，我融入了肺鱼和昆虫的基因。这种级别的实验。 是给食草动物准备的，你把它用在鲨鱼身上，鲨鱼对生存环境要求极为严苛，只有这样才能最快达到预期效果。这种事情，你应该早点告诉我，刘博士。
这个小家伙就是我们最新的实验成果，他是我们的希望之星。来，展示一下。好。 现在，含盐量降到了海水鱼、体液失衡的标准。一般鲨鱼都会脏器衰竭。它还能活？通过基因改造，它们的生命力和繁殖力都超越了极限。你们为什么瞒着我做这么危险的事情？你知道你们在做什么吗？如果这项发明应用到经济鱼类上， 这将彻底改变地球粮食危机啊！这是全人类的福音呐！你还看不出它的危险吗？科学的道路上，免不了牺牲和意外。汤博士，马上封存所有资料、活体样本，全部销毁。袁总，你知道你在干什么吗？你这是在扼杀全人类的希望！你知道这对我们多重要吗？这种鲨鱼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？我们根本无法预测。 我们也担不起这个责任，汤博士，马上叫二组所有人到培育室集合。啊！他怎么就不明白呢？第四阶段的培育卵粉碎处理，已经在饲养的鱼苗在真空环境灭杀。真的要全部都清除吗？ 实际上，它从来没有攻击过人类。相反，每当海洋生态出现失衡时，它就会出现。传说它一直守护着鹦鹉虾。海洋生态系统是在亿万年前形成的，它所孕育的，那才是被大自然所接受的。而那些违背自然平衡制造出来的任何生命，全部都是在玩火。我们这么做是为了人类的未来。如果都这么做， 那人类就没有未来。喂，程总，实验结果我已经给你们了，你们要追加投资预算，你们知道现在这笔投资对我很重要的。对对对，越快越好。好，等你们消息啊。 哎！哇，好漂亮！小哲，危险！大海，我来了！小哲，别跑了，去把水深。 妈妈，小哲，你别吓妈妈，小哲，妈妈，别玩了，赶紧跟我回去。
孟磊，家人出事了。喂爸，哎，我现在在忙，晚点再给你打回去啊。啊。夏恩，海湾发现不明生物袭击，类似事件呈高发事态。这是什么？牛魔王。别闹！来人！慢点啊！哎，这样呢？什么呀，我在你心里就是这鬼样子。这我没看完呢。先给我。你长脾气了是吧？莫雷的电话。我让你接一直陪我的。你有病啊你。我就不让你接。喂，我老婆孩子没了，都没了。你先冷静，你现在在哪儿？昨天他们在沙滩遇到了鲨鱼，人现在都找不着了，都是我的错，我的错，我的错。快回来，鲨鱼！就是雷达警示的生物吧，就是它。行行，别怕，这种挺难的。采集样本，我先回去。好的。你好，海管局人事部门小文同事，你们没事吧？没事。你是袁聪博士吗？是我。我是海洋事务管理局行动组组长刘佳恩，袁博士你好。这是什么情况？你才是海洋生物方面的专家，这话该我问你。糟了。怎么了？都是我的错，我的错。启动应急小组。收到，调出全部资料。西边的海带都准备好了，有些异常，怎么办？这是鲸鱼周的波动。告诉我星云检测数据。局长，从鲨鱼的行动轨迹推测，鲨群的起点可能来自于马里亚纳海沟。
让潜艇立即准备好全部武器，务必在24小时内拦截他们。是。潜艇启动。好的。全体准备行动。是的。那我再去核对一下。我们对这些鲨鱼的认知还十分有限，贸然使用炸弹是没有用的。现任海管局高层大多是我们华人，那任何行动更要严谨妥当。局长，这位就是袁聪博士。袁博士，说说鲨鱼事件你了解多少？这些都是变种鲨鱼，它们的移动速度和生命力早已超过常规认知，光用炸弹是很难消灭它们的。它们为了寻找合适的繁殖地，7天内它们很有可能会跨越这片海域，迎着暖流一路向东到达鹦鹉峡。照你的意思，炸弹应该投放在鹦鹉峡。鹦鹉峡地处大陆板块间隙，深海炸弹很有可能会引起地震和海啸。当务之急是搞清鲨鱼变种特性，找出它的弱点，所以我觉得先不要轻举妄动，以免殃及附近居民。找出变异鲨鱼的弱点，这话说的倒是简单，你有把握吗？我可以试试。只许成功。袁博士，有什么我能做的？现在我需要先找到一个很关键的人。莫雷，一天不接电话也不在家。哎，你这是低血糖。这学校外劳工，我爸也有这毛病，以前他低血糖的时候我经常给他按这里。好点了吗？谢谢。你是怎么得的低血糖？以前在灾区当志愿者的时候落下了病根，当时我就想，要是所有人都不用挨饿那该多好。所以你们搞的波塞冬计划就是为了解决粮食危机？全都搞砸了。留下的资料全力分析。好，我现在就调查。莫雷编入了好几种生物的基因，完全分析出来大概还需要1周的时间， A 方案才能启动。1周的时间，时间恐怕来不及。莉亚，启动 B 方案。是，启动。李，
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局长。利维坦，你锁定鲨鱼群位置，随时准备出发。行动。是。利维坦启动完毕，各单位准备就绪。利维坦二代，最坚硬的核潜装甲都能被他撕碎，是目前海底作战物理战术攻击的最强武器。召集行动组全员开会，一定要灭掉这帮畜生。是。贾恩，从现在开始24小时全面锁定鱼群。好，我现在就搜索。哎呦，快点快点，看看去。哎，王姐怎么了？出事了，来了好多鲨鱼。哎，快锁，快点快点，救人去。
谢谢啊。怎么了？是在担心你爸吗？我16岁那年跟我爸大吵了一架，从那之后就再也没有跟他好好沟通过。有时候我真想跟他好好谈谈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开口。我猜我爸也是这样。啊，有时候就是这样，越是亲近的人呢，越难敞开心扉。什么？怎么了？佳恩，刚才又发生了变种鲨鱼袭击事件，就在你家附近。我家附近？袁博士，你快来看。还是不行，变种鲨鱼的基因构成非常的复杂，短时间内很难找到它们的弱点。临时通知，请所有和变种鲨鱼事件相关的负责人到大厅集合。临时通知，请所有和变种鲨鱼事件相关的负责人到大厅集合。你看这个地方，这有缺失啊。奇怪，这一部分莫雷留下的资料被海管局给带走了，怎么会这样？看这个药剂有效吗？还需要再观察一下，但是目前看是可以的。什么药剂？根据 D-TEC 公司莫雷的资料，我们推算出 R7 是唯一一种能对变种鲨群造成伤害的化学药剂，它所制造的导弹可以彻底消灭变种鲨群。如各位所见，这是我们目前最好的解决方案。现在我宣布启动 B 计划，投放 R7。 收到，开始准备。局长，这个计划太危险了，这药剂我知道。李阳，准备好立刻出发。是。投放 R7 会对整个生态系统造成永久性的破坏。我理解你的意思，顾全大局必然有所牺牲，但是我们会将损失降到最低。局长，这事真的马虎不得。你也知道 ，R7 一旦投放，整个鹦鹉峡海峡会有一半以上海洋生物都会消失的，这是不可逆转的危。如果我们不这样做，消失的可能就是80%。李阳，检查装备，准备出发。是。局长，我们一定还有更好的选择。那你就说说你的方案。我现在还没有，但你给我一点时间。行了，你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做好自己该做的事情。半个小时后 ，R7 鹦鹉峡投放。是。局长，卸掉武装直升机群，配备反变种鲨鱼特殊子弹。是。马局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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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马局长。卫星镜，无人机组已到达确定海域。收到，随时汇报海域动态。无人机组已到达确定海域。收到，随时汇报海域动态。收到。
局长，鲨鱼群已经接近投放目标海域，R7导弹已锁定鲨鱼群。下令，全员进入战备状态，等待目标。是，全体准备。咱知道了，局长这样做，代价真的太沉重。马局长清剿了20多年的道理，做事从来雷厉风行，说一不二。鲨群突然改变路线，原坐标无法完成目标守密。从这儿变到了这儿，改变现有坐标，调3号星云部门协助追踪。是。局长，3号星云传来报告。原3处不同海域发现隐藏鲨群。局长，我建议我们还是从鲨鱼的弱点入手，如果这样盲目打击的话只会。李安，R7系统是否能进行全面打击？局长，现有R7总量不支持分散打击。从欧洲运输需要多长时间？从欧洲运输加组装需要48小时。推迟48小时。是。48小时，我们还有机会，我现在就回去出方案。那好，我帮你准备相关资料。好。小文，你怎么来了？果然是有狐狸精了。我说我跟你分开，怎么不找我呢？这位小姐，你给我闭嘴！小文，我今天有点重要的事情，你先别闹了。我都抑郁了，你都不管我，是不是因为他？我们都已经分手半年了，算了，至少今天先别闹了，行吗？行啊，那你给我跪下，我就原谅你。袁通，咱们先走吧。还有重要的事等着咱们。小文，说了今天先别闹了。我让你给我跪下。他现在已经有女朋友，我们可以走了吗？我们还有48小时，你快点吧。袁聪，这都一天了，你还没有想出办法吗？莫雷提供的所有资料我都分析了，还是没有办法，可能就只有R7这一种解决方式了。喂，我爸救人一天一夜没回来。佳恩，
翔，把你最重要的人带回来。遗憾地告知大家，变种鲨鱼的危机程度已经超过了我们的预料。我们将在6个小时之内，在鹦鹉峡及其周边海域投放50吨 R7 化合药剂。所以我要求各个部门通力合作，大家有没有信心？有。出发。是。莉亚，这次的作战计划一定要确保万无一失。等一下，局长。局长，你看，我有新的办法了，不用以鹦鹉峡为代价。什么都别说了，我们没有时间了。这3处海域，我们都已经部署了力量。马局长，就算是为了海里所有的生命，请给我几分钟把话说完好吗？你有2分钟，可以用电，最简单的化学方程式电解水。这些变种鲨鱼，它们拥有更强的吸氧本能，一旦水里含有气泡，它们就会顺着气泡到达水面。这时候在水面上用特制子弹把它们一网打尽。你想在大海里面放电？天方夜谭。最新的磁暴电圈，电缆就是我们的电极。只要突然增加电压，高压电磁圈就会启动，投放在海底，放出电流就会产生氢氧。电量不够都是无稽之谈，可以向鹦鹉峡周围居民借，我就可以启动电流。局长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再试一试，如果不成功，再投放R7也不迟。6小时之后R7投放，其他的我不管。樊莎莎，调出鲨群位置，我们立刻前往鹦鹉峡。收到，我们即刻前往鹦鹉峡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区长的计时沙漏为什么是个子弹？曾经清剿海盗的时候，他由于一个错误的决定令战友牺牲了，所以他就把沙漏一直带在身上。你什么时候喜欢上这个口味的？你猜。好了，快走吧。
局长，声波诱饵起作用，目标已上空。很好，潜艇出发，饵起准备。是。投放信标。还有多久？预计还有五分钟时间，尽快。第二阶段作战准备。局长，R7准备就绪。局长，R7准备。你有两分钟时间。袁聪，我们还有两分钟，你快点。明白。好了吗？好了。三，可以接入脉冲电源。收到。樊莎莎，启动汇流线圈，接入脉冲电源。收到，接入脉冲。好的。电量不足，不可能。停了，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啊。喂喂喂，查一下现有电量。这儿充满危险，四十，没有信号。再试一次。不行，电量不够，启动不了。什么情况？断电通知已经发布四次，可是绝大部分居民都没有配合，而且马上就要发射了，你们赶快想个办法。没有机会了。等一下，我有话要说。你们难道就不顾及后果吗？再给袁博士一次机会吧，我愿意承担一切责任。承担一切责任？就凭你，哼！以牺牲整片鹦鹉峡为代价，你承担不起。我知道，但是投放R7，整个海洋都会生灵涂炭，我们人类对自然造成的伤害还少吗？难道你想要所有人像你一样后悔吗？
范莎莎，我需要你帮我个忙。鹦鹉峡附近的工厂和居民们都一样的，就如你们所看到的，变种鲨鱼正在海洋肆虐。什么？那么多鲨鱼啊！如果采用化学手段，整个鹦鹉峡几乎所有的海洋生命都将可能消失，留给我们的只有最后几分钟的机会了。为了所有海洋生命，更为了每一个海洋相关的人，我请求你们，只要你们关闭你们周围非必要的电源，只要这一个简单的动作，我们就可以集中电力一举消灭鲨鱼，拯救海洋，更拯救我们的家园。把咱家电源全部切掉。把咱们集团所有非必要电源都关掉，把单位所有设备电源都关掉。张秘书，把我们公司的电都停了。关闭一二三区电源。各部门注意，各部门注意，关闭所有生殖街道用电设备电源。关闭所有生殖街道用电设备电源。局长，你看，这是大家的选择。鲨鱼群快散了，儿媳再不投放就来不及了。等等吧。
穆萨。人族！
什么？大海的守护神，每当海洋生态遭到破坏就会出现，默默守护着鹦鹉侠。一些试图破坏他平衡的力量，终会被他所毁灭。局长，新的入侵物种已经进入海峡，我们需要在48小时之内清除。那我们接下来，局长，马局长，别再叫我局长了。海洋生态环境交给你们这群年轻人，我很放心。再说，新老交替，这也是自然界的平衡规律。有空找我喝酒。乔安娜，送你一样东西。其实他是个好领导，默默帮我们背负了太多。我考虑很久了，去你部门当海洋顾问的事还是算了吧，我还是更适合自己搞科研。谢谢了。我早就猜到你会拒绝了，所以博士部一般都是宅男吗？那我们以后有空常联系啊。一定。佳恩，你今天有空吗？有啊，这附近有一家海鲜还不错，你想不想吃？我爱吃。那我们快走吧。